城市哦，你哥有没有发现哦？就是在708这个 print 这一段，一直到底下的 print 第二段这边，它几乎长得一模一样。哦，OK，所以啊，如果长得一模一样的话，你势必就要做一点点简化的动作。哦，啊，它题目里面像这一题考试，它希望说我们要把底下这个部分，这一段跟底下这一段，哎，也许你可以怎么把它干脆哈、哦、丢到一个制定的 function，然后它 run 完之后 return 一个什么，return 一个质点的变数回来就好了。所以如果要把这个两段做简化，该怎么做？第一个在上面一样，先产生一个 div，好，OK，然后名称的话叫 create 好了啊，create 什么呢？create 的 dict 好了，这个名称，然后小括弧，OK 啊，自动它会帮我加一个冒号。接下来的话呢，我就把这一段，其中一段哦，有没有？这边跟底下这一段长一模一样。先把它复制啊，或者干脆把它搬过来好了，OK，搬到这边来，好啊，所以底下我把它分隔开，然后记得呢，按一个 Tab 键，哦，让它下一阶，因为在这个自定函数里面，那 dict 一的话跟二可能要分，所以我这边干脆把这个一全部拿掉好了，这个变数名称我都叫做 dict 就好了。OK 啊，其实它里面就是进到里面一样去做什么，让它输入 key 给我，value 给我，然后就放在把那个 value 放在 key 里面啊。最后我只要做什么了，把这个结果 return 回来给那个呼叫它的那一个function 哦。所以这边的话 return 怎么 return 这个，把这个 dict return，这样就 OK 了。所以我们自定函数就写完，把这个质点的变数呢丢回来就好。那我要怎么呼叫呢？其实非常简单哦，你就是在这边好一样，先打一个 dict 等于什么呢？后面本来是产生一个这个大括弧啊，空的，那我们就怎么样？直接把这个 div，因为我没有传任何东西哦，直接把它放到这里，直接呼叫它就好了。意思就是说我没有参数的一个传递，但是会有个 return，所以它会最后把它输入的结果帮我丢到这边来，所以 dict 哎自动就丢到这边来，OK，啊底下这个怎么做？一样，好，所以底下这边呢，你就把这个程式删掉，这一段删了，好，等于是输入部分呢通通删掉，那剩下来的话就是把这个后面加一个哈一样的方法，就是再呼叫它一次，OK，应该可以看懂吧？哈，上面这个是原来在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，然后我是把它搬到这底下。产生一个自定函数，好啊，将来就呼叫它就好了。呼叫完它 return 一个质点到这里跟到这里，好啊，底下都一样。OK，应该可以看懂吧？哦，那请各位试一下啊，画面先还给各位哈。那第七类的话哦，后面还有一个第710哦，这一题的话也是考的，好像也是质点部分啊。我质点真的是比较啊。用到的几率相对的前面我们的例子比较少哦，但是呢，如果你将来哈会有类似像 key value，或者是说呢，在后面你们那个爬取网络资料像 JSON 的档案的话，也都会用到字典，哦，所以如果你对字典的形态比较不熟的话哦，或许可以再试试看这第七类的这相关的范例。我们先休息一下，待会再来看啊那个第710题啊。